啊，电锤，拖不起来了，钻头下不来了啊！哎呀，老害怕这活了。这啥毛病呢？墙里头吃劲儿大，就把钻头给打变形了。钻头不行了呗，意思？嗯，你要时间长了，我先走。这家伙可能会慢点儿。慢点，那我先走。行，一动不动啊。哎呀，这个咋整啊？哎呦我的妈，出来点儿。哎呦呵，操！哎呦！哎呦我的妈，费这劲，拆完还得装回去，啥活呢？这叫。好嘞，我就跟你说，兄弟们，这钻头啊，用段时间差不多就得换了。它这为啥扒不下来呀？就是后头用的时间长，顶变形了。你看拿根我的，这再往下一摁，这一拔就下来。你再看这根，劲是好，我操！哎这他妈拆一遍，就这钻头就他妈该直接扔了，知道吧？搞定，咋收啊？这钱呢？刚买几天儿。阵地，又来2个，一个一个来。这也没事啊。哎呦，夹头都退火了，这换个夹头吧。妈呀，夹不住了呀！老妹儿啊，给我拿个棘轮夹头。15，哎呦，哎呀，有味儿了，这个动静，这个味儿，后屁股的轴承，胶皮套子指定也化了，这抱的也太紧了，完了，壳子废了。今儿拿来那个角膜是壳子和轴承都废了。完，你之前不有一个头壳坏的吗？我给他俩拼一个得了，要不然的话，这俩玩意儿都修上，就是等于就是买一个新机器了。来，移花接木，这也是头壳坏的，这拆完都装不回去了都。合体完成，手术费10块。来，咋了？不好使了。波加迪名儿挺硬啊，没反应。探烧灯还行，安的不太对劲儿，换一个吧。来试试。好嘞，5块，这拿着。好嘞，哎，慢点啊。哎，来，开关坏了，来我看看，咋都憋不了啊，那就开关坏了。哎呦我的！哎，好嘞，多少钱呢？10块。哎，好嘞。慢走啊！最近总有兄弟在别人视频底下艾特我，问我说这个故障怎么修，那个故障怎么修。我看了一圈，挑了一个被问的故障最多的，那就是电锤漏油。电锤漏油这个故障咋说呢？如果你去线下修，只要你这个机器不是在他家买的，你去找100家，有99家他都不会给你弄。原因一就是麻烦，特别麻烦，整个前面的这一套冲击系统你得拆零碎了。2就是成本低，不好收费，就那2个 O 型圈的事儿，成本也就几毛钱，但你要想处理好，至少半个小时起步。收的少了吧，维修师傅不乐意；收的多了吧，客户不乐意。所以今天简单给大家讲讲，如果你动手能力强的话，可以自己尝试着修复一下；但如果动手能力不强，你就当看一热闹就得了。正好我这今天有一个电锤要换曲轴箱，还有4方套，我就顺便给大家讲一下漏油这个东西该怎么处理。兄弟们最常遇见的漏油吧，应该是分3种情况。第一种，在机器的定子外壳和曲轴箱的连接处，这个出风口这个地方往出漏油。第2就是在电锤前帽这个部分往出渗油，漏在这里哪都是。最后一种情况就是顺着钻头的根儿往出渗油，每次用完之后，这个区域全都是又黑又脏的那种油污。
总体来讲就这3种情况，告诉大家怎么解决。首先咱们解决最简单的就是这个位置漏油啊，先要把这个钉子外壳拔下来，因为每个机器构造不同，大家根据自己的情况来，别太死板。固定钉子外壳这4个螺丝拆下来之后，千万别直接拔，因为碳刷还被压簧给压在换向器上，贸然的把钉子外壳给抽出来的话，转子被一起带下来了，那还好。如果转子还在机器上面留着，直接把钉子拔下来，很容易就把碳刷给磕破了。把压簧抬起来，碳刷拨开，这边也是一样。哎呀呵，这部分给它放一边就行了，没有用了。目前这个机器多了一个导风罩需要拆啊，一般的机器是没有的，所以不用管。然后就这么尬哟，这个中间盖拆下来之后，手生的搞个胶皮锤子，我一个80。看到转子上面这个轴承了吗，兄弟们？如果你的机器在这个位置漏油，大概率就是这个轴承散架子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来说这个前铁帽这漏油和钻头根部漏油这2个的解决办法。其实这2种才是最常见的。先把这个机器的调档拆下来，有的机器调档在侧面，有的机器调档在上面。哎呀，然后就是前喇叭口的这4个螺丝。然后这部分就没有用了，拆卸前铁盖卡簧，这玩意儿不好拆，注意点别碰丢了。到现在为止啊，第一个难点出现了，就是这个前铁盖特别不好拆，这个有点松了，一拔就下来了，但大部分都特别紧。拆它的话呢，就2个办法，第一个就是专门的这种工具，机器直接往这一卡，大锤子咣咣抡。但你不是做维修的，谁会有这玩意儿呢？然后就是这种拉码，这个相对就比较常见了，前端呢套上一个大一点的螺丝帽，这么一固定，用电扳子一打也就下来了。继续。基本就是这么多了。拆下来的各种配件呢，兄弟们最好也是按照顺序给它一一摆放好，省着你到时候装的时候迷糊。然后说一下漏油的原因，如果是前帽后边的这个位置漏油，那就是4方套上面的这2个皮圈有磨损了。客户这个本身就是要换4方套的，我就把它这个拆下来给大家看一眼，就是这2个皮圈。我们把这2个皮圈换掉之后，前帽部分的漏油就可以完美解决了。还有一种最常见的漏油，就是每次使用的时候，你会发现钻头根部的这个位置会有很多的黑色的脏油。造成这种情况的原因就是这叫冲击子，它这上面也有2个密封圈。钻头根部漏油，把冲击子上面的这2个 O 型圈给它换掉，就能解决问题，懂了吗，兄弟们？行，该换的换完了，往回装。装的时候一定要记得，因为这个密封圈是新的，它是没有油脂润滑的，一定要先给它抹上一点蜂蜜芥末酱。把冲击子装进4方套里的时候，一定要注意冲击子上面的这3个小坑对应到4方套上面的这3个小眼里，然后再把这3个限位的钢珠卡在槽里，再抹点这个芥末酱固定。同样的，4方套上的这2个 O 型圈也要抹油，不对，抹酱。然后要记住4方套上的3个凹槽要对应着气缸上的3个孔位塞进去。这时候如果紧，可以用锤子辅助一下，对准之后再把这3个钢珠卡到位，再来点芥末酱固定。然后是轴承，如果你手边没有台钳子一类能卡着它的工具的话，3根手指分别点上这3个钢珠，拿个小锤子一点点的往里砸，一定慢慢来，千万别让那3个钢珠错位，同时也别砸到自己手。感觉轴承砸进去1/3了，同时也盖住了这一小部分钢珠的时候，手就可以拿下来了。就这样把轴承敲到位，剩下也就没啥难题了，咋拆咋装就可以了。冲击和齿轮这一部分装完之后，我们上下活动一下这个4方套，看看它有没有余量。如果没有余量的话，证明你前面有哪个步骤是装错了，拆开重新装。锁钻头的4个钢珠，最后的卡环。OK， 这部分就装完了。兄弟们稍等我几秒钟啊，我把大哥本来要换的这个曲轴箱给它也换掉啊。好，到这一步基本就都差不多了。然后啊，兄弟们，电锤漏油说1000到10000，都跟你的油相对来讲没那么耐高温有关。有条件的上点专用的电锤电镐专用油脂，没条件的呢搞点耐高温的油脂，千万别往里加那些破烂黄油。那种油但凡高温一点，就跟水似的，你啥密封圈它也封不住。因为刚才大拆过，所以气缸上面的各个齿轮这个油啊也给它重新补一下。有人说把原来的那个油清理干净，我说实话啊，兄弟们没必要。
只是瞅着好看。电锤这个东西满打满算1000左右转，这个油里面杂质再多，它能多到哪儿去？最后呢，整点清洗剂，给它呲吧呲吧，干净干净。好嘞，这样就齐活。兄弟们，像我这么整，完事要是还漏油，那你就来单杀我。OK， 下课。这个冒火了，这个一吃劲儿不断。先你看看这个吧，拆开瞅瞅啊。这齿轮还没油呢。来，先搁一边，再看看这个。哎呦我操！我操，这个钻没啥维修价值了，转定子烧了，我把它的齿轮拆了，给你安到你那个坏的齿轮上了就得了。哎呦我这整的可挺狠呐！哎呀，老妹儿啊，整张纸。这铁墨可得整干净了我这他妈可能也用不多长时间了，这也有点撸了。会换新的有没有吗？没有，这个牌子的东西他们厂家不给我们发，只给代理，要不卖的人多了，代理不就挣不着钱了吗？反正这个齿轮你正常用的话，用个1俩月也没啥事儿。啊，这不用钱了。这不是碳刷，也是电机打那这个这还真没啥必要换新齿轮了。把这再给你拼上。哎呦，来，没事儿，来过来个啊，打了一句。啊，现在一点反应没有了。哎，碳刷没坏，开关也没坏，线不行了。哎，果然。好，完事。15，过来个啊！哎呦，这线整这么粗啊！哇，还这烟够大的了，这应该轴承有点问题。这碳刷一会儿换一副吧，没玩意儿了。哎呦，这已经下线了，凹的那一块啊，这轴承坏了。629。哎，哦，咋整呢？现在是这么个情况，这个轴承搁里头就已经咋整它都咣当了，因为中间这根轴磨细了，想处理它还是得换段子。你要是说不换段子，先换一个这个轴承，先对付着用，声音可能不是太好听。完了，轴承坏的可能会快一点，但是它还能发挥点剩余价值。要是说想彻底解决，那就只能是钻子、轴承这俩玩意儿全换的。那它也行啊，这扇叶都那什么了，咣当的哈。我看有没有货啊。能不使啊？换完这个还真不好说，因为定子没换，单换一个转子有使不住的，但是概率不高。哎，拿新的，那个还整吗？不整了啊？那行，那我拿新的，我把它先给你拼上吧。来，这先搁这儿，我给你取新的去。完了，你看这角膜啊，这玩意儿卖完都得涨价。我操，这玩意儿涨现在涨老狠了。这角膜咋的？还有啥故障？别的没事，就是啥，这个啊。现在是有时候打不住，也不知道它没按到位是咋的。啊，磨短了那是。哎，下来了。这家齿轮也快不行了。还剩一套，这玩意儿还他妈隔路呢，这副厂的还安不上呢。再用一段时间吧，用段时间这个齿轮就得换了。先将就用吧，今天活不好，添啥钱？好嘞，这要啥钱了？当买新机现在赠品了。把这个再给你搁上头，一招都直接提了是吧？行，好嘞，慢点啊。大家好，
我叫王扁，今天给大家做一个电池吧。这事好久不做，好多年不做了。啊！献丑了，献丑了，献丑了！接下来给大家表演个小才艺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跟着我左手右手一个慢动作，不行，还得练，还得练。跟着我鼻子眼，不行，真不行，不行，还得练呢。来了，啥故障啊？之前用好的，3秒还得用呢，隔10多分钟再用，我突然不知道了。拆看看，这螺丝不少啊！哎呦我去！哎呀，这没少藏啊！开关坏了。哎呦我去！好嘞，就是开关这事儿。多少钱？10块。干活去。干几点下班呢？不确定。过来个啊！哎，把这个卸了，把这玩意儿给掏出去。哎呦我去！来下来了，这玩意儿干啥？倒角用的啊？好嘞，哎，拿着，慢点啊！是不是以为有的吃了？香的美！哎，来，哎呦，这小玩意儿不转了，现在没反应啊。这小换的这个，那个我这电刷坏了，完了我换个新的。开关没事儿，这线也没事儿啊，我应该有点怀疑我自己了。你新换的碳刷呢，大叔啊，净泡我。这链子也不动磨一下子，拔一下子换一下子。行。试试。好嘞，完事儿。碳刷5块，发链子5块，一共10块钱。好嘞，来慢走啊，来。一整它就转，有时候它就停。哎呀，拉木头呢？不转。开关好的，碳刷也好的，线不行了。好嘞，15，慢走啊。